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MKC 新闻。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深化企业成长策略，创新商业模式。随着产品生命周期缩短，研发成本不断的提高，像 P&G、IBM 等企业，他们早就已经在改变他们创新模式，透过合作并购来引入外界创新技术的方式来发展自己的产品。以 P&G 来说，它有近一半的产品呢是透过对外合作的方式来开发，而这样的新的模式呢也改变了市场的游戏规则，成为企业未来是否能持续成长的重要关键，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开放式创新。而相较于传统呢，开放式创新它突破组织以往封闭的疆界，它从外界引进更多更丰富的创新元素和能量，同时它将组织内闲置未使用的创意以及创新来透过授权、技术转移或是创新技术商品化等等的方式把它分享出去。而这种方式可以协助组织呢，它在进入其他市场或创造新市场，扩大现有的市场范围，来促进创新的流动和分享，重新界定企业组织的竞争边界。而企业呢，它在面对产业环境急速变化以及同业高度竞争的同时，成长困难也甚至有衰退的情形。而如何让企业呢寻找新的成长动能，让它成为已经成为企业经营者最大的挑战。以下我们列出企业导入深化企业成长策略、创新商业模式，来为企业提供新事业开发的解决方案做法。首先，第一个是深化企业成长策略，它包含了第一个是情境规划，找出决策重心，也就是透过情境规划呢，来引导产出未来3到5年内企业所处的产业情境，像包含技术演变、产品演变、市场需求演变等等。在预想产业情境的同时，需要有严谨而且经过证实的方法来协助，才有办法有高品质的情境。而将运用 SBI 情境规划法来找出关键外部因素、外部驱动力来推演情境，而找出决策的重心。而第二个是拟定成长策略，它将根据上阶段呢所引导出的产业情境以及企业所设定的成长目标以及核心能力盘点来结果来拟定成长的策略。而使用策略技术蓝图等工具，透过系统化的方式擘画企业未来的成长策略。而核心事业的成长策略呢，它将迎合市场的需求，持续精进现有技术以及服务。在新事业部分呢，它将透过商业模式创新的流程来寻找企业成长的机会点。而第二呢，就是创新商业模式。我们在发展创新商业模式上呢，我们有以 BMI 四大阶段来建立新事业运作体系。那第一个就是市场探索，也就是形塑企业形塑顾客价值主张。根据先前拟定的成长策略所描绘的产业情境以及竞争对手分析，从里面呢找寻可能的机会点，而接着进一步的评估机会点以及企业可以差异化的地方，以用这个方式来形塑企业独特的顾客价值主张，以探索适合的商业模式，创新的最佳机会。而第二个是描绘草图，设计新事业商业模式。在设计新事业商业模式上面呢，它将透过严谨的流程设计商业模式，它包含了四个元素，其中还有顾客价值主张、利润公式、关键流程以及关键资源等等。在前阶段拟定独特的价值主张之后，接着将以利益关系人以及企业导向来设计传递顾客价值主张所需要的关键流程、关键资源以及所需的获利公式。第三是建立商业模式原型以及测试。根据前阶段所设计商业所建立的商业模式原型，接着呢能辨识此商业模式在开展过程中可能遇到的风险，而进而拟定测试计划。再者，依据测试项目来建议商业模式可操作的原型，以便透过测试关键假设来降低新商业模式可能的风险，而最后能根据测试专案执行的结果，进而能够调整新事业的商业模式。而第四个是规模化，也就是新事业商业化。在找到可获利的商业模式之后呢，接着就要试着将这个商业模式的把它规模化，将拟定事业构想架构、试算方案、经营盈利损益，
来协助整合并统整策略与规划新的商业模式，并从中获取商业化的价值，来建构新商业体系运作，而进而设计关键流程以及资源，透过问题引导思考所需要的关键资源以及流程，来建立完整版的新事业营运企划书。上述是企业导入创新商业模式的做法。如果你们对相关的议题有兴趣，都欢迎上我们的 MKC 网站来做浏览。谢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再会。